在现今的台铁路网中，一般人直觉会想到的就是一条长达1000多公里的环岛铁路网。然而，摊开台湾的交通地图，现今西部平原地区仍旧存在许多没有台铁这种重型铁路服务的城镇。这些城镇的人口在以往甚至不输今日台铁行经的沿线地区，也不禁让我感到困惑，说为什么台铁在广阔的西部走廊只设有一条纵贯线铁路呢？事实上，除了台糖以往的南北线以外，台湾自日治时期至今并非没有进行西部第二纵贯铁路以及各条新建铁路相关的计划。究竟这些计划为何没有实行？倘若新建后有可能造成什么样的效益与影响？今天的艾弗了解到，我们就来探究这次问题的答案吧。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咯。第二纵贯线的规划历史在现今保存的文件与资料并不是相当完全，不过我们可以从几个层面中一探究竟。新界纵贯线铁路于日治时期，也就是1908年全线通车后，100年的时间里面都是台湾最重要的交通动脉之一。除此以外，日治时期随着殖民式经济的盛行，茶叶、甘蔗、林木等资源也造就丰富的产业铁路网。以一份1945年台湾光复后的接收文件表明，台糖在当年拥有2964.6公里的庞大路网，其中更有627.1公里作为客运铁路使用。国民政府时期，台湾的糖业铁路由台糖接手经营，路网在1950年代达到前所未有的巅峰，合计41条营运路线，全长675公里，每天输送乡村地区约6万多人口。除了大家多少有听过的台糖南北线以外，北港线更在众多路线中脱颖而出，成为台糖中运量最大的轻便客运铁路。可惜的是，公路运输的兴起严重影响糖铁的发展，糖铁的速度以及效率不如机动性强的公路运输。仅在10年后的1961年，台糖铁路仅剩下25条客运路线，就连天灾人祸也不愿放过这些逐渐凋零的铁路。1982年，台糖结束了非观光用途的所有客运服务。糖铁为何坠入神坛？为何至今仍一蹶不振？这点跟最大对手公路运输一定脱不了关系。然而，在详细诉说之前，以上整段似乎还没有提到台铁的第二纵贯线。哎，别急别急，接下来就听我娓娓道来吧。上一段我们简单的了解，除了台铁的纵贯线以外，曾经存在过的许多客运铁路。然而，接着我们要探讨的才不是这些轻便的产业铁路，而是几条货真价实的台铁第二纵贯线。由于这些路线的规划有很多零碎破散的文件，因此以下内容将根据民国87年提出的西部走廊轨道运输系统整合研究，并且自日治时期以来及民国87年前后，讨论西部新建台铁路线的规划与研究，不包含捷运系统以及高铁。所谓路线规划，就是整理后尽可能得出正确的结果。我们就一一了解看看吧。首先，我们看到北部地区，为了方便说明，我们先把这些铁路统称为北二铁好了。北二铁的北线起于松山机场，沿途行经圆山、三重、芦洲、五股、泰山、林口，在芦竹站与当时尚未停驶的林口线铁路衔接，离开芦竹后与中坜汇入纵贯线。然而，在20几年前的文件中，这条路线于现今的青埔地区转往北，终点位于桃园国际机场。这跟桃园机场联外铁路中由中华工程提出的机场捷运方案相当类似。这条铁路似乎在20几年后的今天，也成为机场捷运的形式，服务着社会大众。有趣的是，我在整理这条路线的过程中，发现这条路线跟桃园机场捷运的规划时间重叠，当时的捷运方案有跟这条路线相去不远，因此这条路线是否真实存在于20年前的规划中，又是否是以台铁的规格进行营运与新建，应该是个未解的谜团。北二铁的南线由松山车站出发，往南贯穿大安、文山、永和、中和、土城、三峡、大园、八德，
最终于桃园站汇入台铁路线。这条路线横贯了台北与新北西侧的重要地段，而对比今日的交通路网规划，应该相对类似于万大树荫线与三莺线的路廊。简单的看完北部路网后，可能有些人觉得这样的路线还不足以称为中贯线吧，但中南部的规划可还在后头呢。中南二铁的部分由彰化站出发，沿线途经大溪、二林、麦寮、四湖、北港、东石、布袋、将军、七股、安南，在台南车站汇入台铁路线。看完这样的规划，南投县在你背后很火大，因此我们看到三线部分的规划。路线沿着台塘中南线的路廊至台中站出发，途经大理、雾峰、草屯、南投、民间、竹山，在民间地区的设站计划与集集线转乘。第二部分则由竹崎、白河、东山、玉井、左镇、旗山、美浓、高树、屏东分叉后，一段通往内埔，另一段通往万丹、东港、林园、小港、前镇、高雄。但是真的结束了吗？由于新建多条南北向路网的关系，东西向能否有效衔接依旧是相当重要的。从北而南来看，尤其自彰滨工业区到彰化的彰滨线，草屯到埔里的埔里线，云林工业区经虎尾到斗南的云林线，串联东石、埔子、嘉义、竹崎的嘉义线，台南永康到玉井的台南线，高雄大寮到潮州的高雄线。讲完这么多，大家应该线来线去有点混乱吧？没关系，我们就为大家整理成一张图表吧。至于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就是这些路线为何至今无声无息，他们是否具备可行性、必要性，通车后又有什么效益呢？跟最前面讲到的台塘铁路相比，这些停留在规划阶段的路线都采用1067毫米的台铁系统。最早的规划自日治时期就已经出现，也代表有些路线的规划其实已经超过100年了。然而这些路线为何没有在这些时间里面开辟？我们可以归类成以下几点：日治末期到战后的经济不稳定，美元后造成的公路新建潮，以及居民使用习惯的逐渐改变。详细而言，日治末期是逢二战，因此没有太大的心力处理耗费较大的铁路建设，台中港线就是个明显的例子。然而在二战发生前，各地的铁路工程其实都还在正常进行，因此停止新建的原因或许不在日治时期。接下来我们看到国民政府由于战后初期的经济不稳定，新建铁路的经费成本当然相对高昂。铁路运输虽然有在各地进行，但大多是规模不大的货运铁路或支线。当时有台塘的铁路深入乡镇，必要性不大，或许也是没有积极扩充的原因。不过一切的根源还是出在1950年代。美国来台湾撒钱的那几年，公路运输在台湾开始流行。台湾出尝了公路带来的便利，在随后的十年，台湾从省道到国道一个一个的新建完成，乡镇地区的铁路运输也逐渐被边缘化，公路取代了乡村、港口等地区的货物运送。而对乡村居民来说，这样的运输方式也许真的比较自由而且方便。因此铁路开始大规模废线，从新电线到唐铁，一条一条的退出了历史舞台。1992年台铁完成最后一条干线南回铁路后，也就停止了路网的延伸。以我们从今天开上帝视角来看，公路运输的方便优势在今日似乎被消磨了许多，反倒严重的是大量汽机车造成的拥塞以及碳排放问题。如果台铁的路线扩张有持续进行，或许有望降低汽机车爆量的问题。今日偏离台铁路网的乡镇也不会面临没落的情况。来到乡镇，听完前半段的观众是否觉得这些路线的利益是否足够？我会说不一定。以1960年代的人口分布来说，北斗、湖尾、北港这些没有台铁行进的城镇，并没有人口明显较少的情况。甚至极端的用一两节车厢营运，都可以解决乡村交通普遍不足的问题。直到今日，我们甚至会认为没有台铁提供大众运输是造成这些地方没落的主因，因为这些路线可以不用到今日才各条捷运建设将大众运输的缺口补足。然而，以上都是建立在1960到1990年代的标准。以今天的标准来看，交通部的自偿率水准拉得很高。此外，新建路线改为市区内的捷运路网为主，相比之下，这些串联西部路廊的铁路不太符合现今的需求以及官员的口味。或许总结这些铁路无法诞生的原因，我会说就怪时代已去吧。
这些路线兴建之后，或许会如同今日的 JR 北海道一样，台铁的无力负担有使这些路线一点一点的消失。这些或许不再是单纯的运量问题，现阶段的我们不太能够完整的视角去判断这些事情。这或许也是这些铁路计划中最迷人而且最神奇的地方吧。今天我们简单的了解了陌生又有点神奇的铁路规划，这些规划大多早已被历史冲断，也至于留下来的规划少之又少。不知道大家对这些路线的规划有什么样的看法，请大家在留言区多多分享一下吧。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咯，按个订阅，多多支持，我们下次见，拜拜。